我还没擦呢，你什么？忍着点儿。哎呀，好，轻点，轻点。让你长点记性。怎么了？累了？有点。他们说结婚那个事儿啊，真的是开玩笑。之前我们两家确实提过，但我和他都没同意，就不了了之了。他这么优秀，为什么不同意啊？哦，这个嘛，我还真得好好想一想，好像真没有理由去。现在反悔还来得及啊。我开玩笑嘛。优秀的女人有很多，但是苏沫只有一个，我喜欢的人只有一个。哎，手怎么磨成这样了？哎，昨天练习的时候磨的。你还专门去练习了？是啊，以为自己练得不错，没想到这么丢人。谁教你打的？没人啊，我自己练的。胡闹。发什么脾气啊？说过。我还没擦呢，你什么？忍着点儿。哎呀，好，轻点，轻点。让你长点记性。吹吹。吹吹，吹，吹吹吹吹吹吹。好好好。哎哎，别碰着，别碰着。好好好好。我发什么脾气呢？我生气的点是。你练球竟然不让我教你，忍着点儿。你是怎么想的呢？其实我就是觉得你打的也没有那么好吧。我打的不好，我打的再不好，教你没有问题吧？啊？哦，知道了，知道了，下次你教我，轻点，轻点。好了，最后一步，沾上以后。吃好吃的去，啊，输赢啊不重要。你说你把你弄成这样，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？我多难受。知道了，下次不会了。下次让你教我好吗？我教你肯定不会让你弄成这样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快就好了。吃好吃的去。开着我心爱的小汽车，饱了吗？不会堵车。